嘿、hey, 大家好，欢迎来到区块先生的 Crypto 直播间，是我们的第389集哦。那今天呢，我们要来介绍 Star Sharks 一个在币安链上的卡牌链游游戏哦。好，在开始之前，我要提醒大家，加密货币投资非常高风险的一件事情，所以如果你不懂的话，就绝对不要碰。今天讲的都不是任何的金融建议。Cryptocurrency investment is really high risk, so if you don't understand it, please don't touch it. Anything said today.It's not a financial advice. All right. 好，那这个 Star Shark 呢，其实非常类似这种回合制的卡牌游戏哦。那它是基于在币安智能链上面，就是 Binance Smart Chain 上面。不止这样呢，它还有了这个币安的这个 Lab 投资哦。对，所以我们今天先来看这一篇11月2号的 Binance Lab makes strategic investment in Star Shark to grow the BSC ecosystem.Binance Lab, the venture capital arm incubator of Binance, today announced 就是他们的这个孵化器哦 incubator. Binance Lab, 然后这个宣布有投，然后呢 strategic investor will play an important role in expanding the gaming sector of BSC ecosystem. 我们知道其实现在链游呢非常大，那其实各条链呢都在花时间，这也是为什么我们11月开始就狂介绍链游，真的不能错过。那 Solana 上面呢，我们之前介绍很早介绍 Gino Pads。然后 Neon Hero, Star Atlas, 还有最近还有像 Cypher 啊这类型的游戏对吧，还有这个 MixMob, 然后我们也介绍像 Moon River, 就是 Moonbeam 这个基于 Polkadot 上的链游，来介绍像是基于在 Polygon 上面，那我们最近呢开始介绍一些基于币安链上面的这个链游，包括像 FancyBird。 那 Star Shark 呢就是也是一个很主要的角色，而且呢它拥有了很多这个神级链游的一些特色、哦、就像 Axie Infinity 这样子、哦、就是拥有了双代币经济模型，然后呢回合制跟这个生成这些这些怪兽来去对打，那这边它生成的呢就是这个鲨鱼这样，然后呢鲨鱼有各种的技能、哦、对，然后它也有这个 Partner Program, 就是像是 Scholar Program 这样子。好，然后我们来看一下这个 Trace Gallner Investment Director of Binance Lab say the Star Shark team hasDeep gaming expertise and extensive product design experience. After launching their GameFi platform on Binance Smart Chain, we believe that Star Shark will be an important contributor to the development of the gaming sector and therefore benefit all users in BSC ecosystem. At Star Shark, we are dedicated to ensuring that everyone has fair and equal rights to access decentralized games. We have seen how decentralized games have the potential to build an inclusive, passionate global community, and Star Shark wants to achieve that in our Star Shark metaverse.With Binance Lab strategic investment, we believe that we have support needed to achieve our vision. Anyway, 简单来讲就是说现在链游市场很大，然后认为应该是其实链游最需要的就是透明公开，然后呢好玩，对，那这然后再就是可以有赚钱，对，所以这也是我们之前介绍 FancyBird, 它也是类似这样子，就是在一个比较gas fee 比较便宜的链上面，那现在币安智能链呢相对其以太坊来讲算是就是便宜很多，然后呢拥有了这个币安的投资的话呢，也可以获得到整个币安智能链上面呢很多的这种社区的资源呢。对，好，那我们来看一下他们的网站跟他的这个游戏的介绍。好，基本上如果对 Axie Infinity 熟悉的话，对这就不会太陌生了，那对卡牌游戏熟悉的人对这也不会太陌生了，就是我们先看一下他的这个影片。就是有对打，然后呢开始要出自己的卡片来选择要用什么攻击，然后他有分这种策略模式跟这种竞技模式。
好，这就是他的基本上，大家从这里就看得出来说，他游戏已经是开发的差不多，然后呢有不同的场景，然后呢他的玩法一样是回合制，然后有各式各样的这些这个鲨鱼这样子，然后这每个鲨鱼呢都有他的一些属性，然后呢可以做这些繁殖来生成不同种的这个鲨鱼哦，这样子。然后呢另外一种呢就是它的这个代币经济模型，我们来点一下它这边。然后近期呢也有做一个这个神秘宝箱的 Mystery Box 哦，然后呢今天呢才公布了这个 whitelisting 哦，这样子。所以呢你看到他讲说 At a previous AMA event, a follower asked us what feature made us stand outHuge Market, we answered that rather being a GameFi project, Starshine wanted to expose the content fire. Our goal was to create a unique metaverse by using NFT as a creative infrastructure to co-create NFT application scenario for player. Anyway, 他就是跟我们上次介绍那个Draco 有点类似，就是说大家都是很希望可以体现出市场的这个这种创新的一些想法，然后呢发展出就是各个的这个不同的艺术家来链上呢创造出游戏里面的这些场景跟武器啊设备啊跟角色哦。那这个同样呢就是体现出说在 NFT 市场里面呢，我们看到有很多的艺术家呢，可能他原本在 NFT 之前呢要卖自己的艺术其实很困难，或甚至得到就是认可，但是呢在以太坊上面，在 OpenSea 上面却可以得到很多的认可，然后呢找到喜欢他的艺术人。因为可能你今天如果在比如说在台北画了一幅画，就只有台北的人可能可以看得到，但是如果你把这幅画变成一个 NFT 然后丢到 OpenSea 上面来在 Twitter 上宣传，你就可以获得到整个以太坊跟区块链市场的青睐，然后喜欢或不喜欢就整个市场他们会做选择嘛，这样子。那当然也有可能不喜欢，所以呢我们看到整个 NFT 市场的爆炸性成长，然后呢带来了很多的这些新颖的设计。对，那我们会发现这些就会运用在这个这个 StarShark 的这个市场里面和生态里面。好，然后他这边也讲说他们会准备1000个 whitelist qualification 给这些早期的支持者，然后289个 wallet address have been collected to identity group member。 然后另外一个很重要的地方就是他有这个我们刚刚讲的这个 PVB leaderboard 啊，然后呢这个 gaming period day log， 然后各种的这些资讯呢来看最早期玩的一些人，然后他有了他这个白名单出来。对OK， 然后呢，再来他已经来到第二次的这个 Genesis Box， 然后呢，每一个 Box 呢就是有个50美金的这个价格哦，然后呢，也就是卖掉。然后呢，这部分呢其实很特别的地方是说呢，每一个就有点像当时 Axie Infinity 一样的这个 Genesis Axie。那我们这次也看到在 Geno Pass 里面，其实 Genesis 的这种创业角色通常都蛮重要的，对。OK， 然后呢，他们之前也做了一个 close beta 的这个 testing， 这样。好，那最后呢，我们就是有准备了一个这个 StarShark 的这个中文社区在电报上面，所以大家如果有兴趣的话，可以加入，然后我们会邀请一些 StarShark 的团队进来。然后呢，我觉得 again， 我认为链游就像是你在看Sushi Swap、Uniswap 一样，我们可能会去看，就是说，以太坊上面有了这个 SushiSwap， 对，然后呢在 Avalon 上面有了 Trader Joe， 然后呢在这个 Polygon 上面有了 QuickSwap， 在币安链上有这个 PancakeSwap， 对。所以同样的我觉得 Ronin 或是以太坊上有了这个 Axie Infinity， 那Solana 上有 Star Alice Geno 这些游戏，对，然后呢 Polygon 也有他的游戏，所以我觉得不能错过就是在币安链上的一些专属的游戏。所以呢既然币安交易所也有做这个投资哦，那这个游戏就很值得我们去关注，然后去了解说要怎么透过这游戏来扩展币安链上的链游的生态哦。对，那其实我们从19年看着 DeFi Summer 从 DeFi 上出现到来到2020年的 DeFi Summer， 再来看到2021年的 NFT Summer， 现在呢我们可能要看到就是 GameFi Winter 这样进来，然后呢创造出一个全新的这个链游的市场。好，那这里就是符合我们现在说每周呢我们会介绍一到三个链游，然后呢再介绍一个 DeFi 项目，然后再讨论大家想要讨论议题，因为我们每周我是有一个 podcast。 好，那这边再提醒大家，加密货币投资非常高风险的一件事情，所以如果你不懂的话就绝对不要碰，今天讲的都不是任何的金融建议。 Cryptocurrency investment is really high risk, so if you don't understand please don't touch it. Anything said today is not a financial advice.
好，然后我们最后会做一个抽奖，在 Twitter 上面哦，记得要留言分享给三个朋友，然后说，哎，我真的很期待在 Beyond Land 上玩游戏，或是啊，算了 ，Beyond Land Gastry 也很贵之类的，就是写一些想法出来，然后记得要写长一点，不要写太短。然后如果要被抽到的话呢，记得你一定要加入到我们的区块先生的 Discord， 不然呢就不会收到这个 DM 哦。对，那我们的小帮手会在那边回答你问题。好，就这样子啦，拜拜。